扣篮是每个球员的梦想，哪怕是 NBA 这些世界最顶尖的球员，也曾为人生中的第一次扣篮而感到兴奋不已。这些职业球员随着身体的成熟和技术的增长，扣篮已经不是什么新鲜事。战斧劈扣、大风车、折叠暴扣、拉撒背扣，各种花样应有尽有。可有一种扣篮，就连在 NBA 都难得一见，那就是原地站立扣篮。那究竟有哪些人可以做到呢？今天我们就来看看那些原地站扣的球员。一、巨人波尔2米3，身高2米3的波尔出生于苏丹，他是某个部落首领的儿子。童年的他并没有接触过篮球，直到某次机缘巧合被一名 NBA 球探导入到去美国开始打篮球，并在85年被奇才队的前身华盛顿子弹选中。据说波尔在15岁的时候曾经杀死一只狮子，被部落里的人视为天神下凡。相比于球场上的出色表现，场下的故事似乎更吸引别人想去慢慢了解他。二、乔治·穆雷桑2米31，穆雷桑曾是实打实的 NBA 第一高度，身高足足 2.31 米，只要他想扣篮，几乎没有人能够阻挡他。不过可惜的是，穆雷桑的身体天赋并不是来源于父母的优良基因，他的父母都是身高5尺多的普通人而已。之所以能够长到惊人的 2.31 米，是因为穆雷桑患有罕见的巨人症，身高带来巨大优势的同时，巨人症则束缚了他的灵活性。不过作为一名非科班球员，穆雷桑的生涯足以在 NBA 历史中画上惊艳的一笔。三、拜纳姆2米13，对于拜纳姆，相比许多球员并不陌生。被称为小鲨鱼的拜纳姆曾辅佐科比跟随湖人队拿下两次总冠军。拜纳姆的身体天赋也非常惊人，实打实的7尺身高让他坐稳禁区，为所欲为。在2011-12赛季，拜纳姆迎来了职业生涯最大的一次爆发，场均砍下 18.7 分 11.8 个篮板，似乎终于兑现了他的天赋。在一场比赛中，他更是奉献了一次惊人的点角暴扣，甚至都没有起跳就把篮球塞进了篮筐。可惜的是，因为心智不够成熟，拜纳姆也成为了一颗迅速陨落的流星，辗转多队之后就已经泯然众人。四、全美第一巨人塔克弗尔2米25，17年选秀又退出，他在17年 NBA 选秀退选，我想我已经不用多说，你们看图就够了。弗尔1996年出生在塞内加尔，当7岁的孩子还满地乱跑的时候，弗尔已经成了一个高达 1.75 米的小大人。不久之后，全家人定居美国并开始系统训练篮球。如今的弗尔身高达到了2米25，他的脚也大得惊人，要穿58号的鞋才可以。在进攻端，弗尔想要扣篮只需要踮起脚尖，而防守的时候他就犹如一座大山，让防守球员手足无措。更可怕的是，弗尔还能做出许多后卫一样的动作，假以时日，说不定又是一位猛将。五、字母哥阿德托昆博 2.11 米，字母哥的身体天赋可以说是极其爆炸。在对阵猛龙的比赛中，字母哥就为我们奉上了原地扣篮的精彩表演。与其他人不同，字母哥能够原地站扣的原因在于他超长的臂展。想起当初为了扣篮疯狂训练的我，只能说是人比人得此，货比货得真啊。